台語字真趣味，鄉親啊，小尻川，台語安尼寫，小尻川。經體人多此一舉，愛管閒事，自找麻煩。台語講小尻川，這都無你的代誌，你莫佇遐小尻川硬要插一跤。真叫你小尻川，要甲人出主意，這些代誌做袂成，顛倒犯人徛。你若這晚也要下班咧，我就小尻川，甲部門一寡工課尾卯起來做。所以你代誌做袂了，唔免哀，是你家己小尻川，甲別人的工課攬起來做。小尻川的小是一個負面的形容詞，主要是用來形容女性的機智行為、輕佻風騷。阿嬤就講，查囡仔人愛大段大辦，唔通囂記記無正經。囂花，金寶講，大對面的阿姨真囂花，伊看真袂做理。今仔日的台語字小尻川實在真趣味。